今天鸟妈妈在边上滴滴滴转，看它会不会过来。当我们慢慢接近它的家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，它就叫，它就叫，它在拼命的叫。哇，它做的公鸡的样子。哇，看，它在保护它的家。家人，它的家在这里。它在攻击，它怕我伤害它。我们走吧，再见，拜拜。